快递单又来了，这一次有几张快递单的线索给得很明显，大家猜出来了吗？太闹腾是时代少年团。据了解，这些字是弟弟们一个人一个字分着写的，每一道笔画都感觉到了弟弟们满满的青春能量，终于等到时代少年团的舞台了。真的已经好久好久没有看到新鲜的舞台了，这次又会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？期待双十一狂欢夜。时代少年团是由时代峰峻推出的中国内地男子演唱组合，由马嘉祺、丁程鑫、宋亚娟、刘亚文、张真源、严浩翔、贺峻霖七人组成。2019年11月23日举行出道暨新歌首唱会，时代少年团组合正式出道。出道两年的时代少年团收获了众多观众的喜爱，弟弟们的舞台实力也是没话讲，不知道这次弟弟们会表演哪首歌曲呢？除开时代少年团，节目组还官宣了黄明昊、张杰等艺人也将加盟双十一狂欢夜，这个阵容太棒了，坐等晚会播出。